社群网站上的民众 po 文留言写道：“抗议中国，并强调我们原住民是台湾的主人。”许多民众也回应非常生气，是什么原因让民众怒气冲天？原来是目前高雄佛陀纪念馆举办中国少数民族服装展，展出了中国56个少数民族共101套传统服饰饰品，其中也将台湾原住民14族的服饰呈现，让许多民众纳闷：台湾原住民怎么会纳入在中国少数民族内？另外还有一张大中华民族分布图，把台湾原住民一并纳入，并写成高山族。高雄市原民会副主委古仲表示，完全不尊重台湾原住民族。他把这个台湾的原住民用高山族啊，台湾的14个。这个高山族并在一起，那这个对我们台湾原住民是极大的不尊重啊。而对舆论的抨击，馆内人员表示，只是想要一同推广台湾原住民族文化，所以才将台湾原住民14族群的服饰一同展览。我们想说有这么多精彩的这个汉南盟会藏苗瑶的一个少数民族的服饰展，那我们就想到台湾最具代表性的当然就是我们的原住民，所以我们很希望呢，把我们原住民乡亲的这个14族的服饰啊，也能够趁这个机会呢，来展现在我们大众的面前。就像中国少数民族服装展由佛光山与中国民族文化宫共同主办，行政院原住民族委员会文化园区管理局等单位协办。不过文化园区表示，园区只提供雅美族的平板桌摆设，对于可能误导民众族群的部分，强调台湾原住民族是南岛语系，与中国的少数民族不同。很遗憾的就是在这样一个做法上，可能有一些误导民众，以为台湾的原住民族就是大陆55个少数民族的高山族，其实不尽然，因为台湾原住民有14族，跟大陆的少数民族是不一样的。台湾的原住民族是南岛语系民族。对于民众的反弹，佛陀纪念馆表示会将台湾原住民族称为高山族的部分修正，而将原住民族服饰一同展示。主办单位虽然强调是要介绍台湾原住民服饰的丰富性，不过却因为不了解台湾原住民族对自己称呼的原住民族重要性，以及是属于南岛民族而非中国少数民族，而出现了展示的错误，已经引起争议。记者吴陆台北市采访报道。